大家好，今天我们来揭秘漫步者 XFIT 开放式蓝牙耳机内部的世界。首先开箱见真容，这款耳机的外观酷似一个化妆盒，整体白色磨砂设计，搭配 12.2 毫米的大尺寸喇叭单元，并且可以通过 APP 调节它的音乐模式，功能丰富，支持运动肌肉、双麦克通话降噪以及低延时游戏模式。连接手机后 ，APP 可以直观显示耳机充电盒的电量，多种音效模式可以随心切换，一横派更是让人身临其境。那么内部究竟有何玄机呢？拆解开始。拆开以后可以看到充电仓这边是采用一个金属铰链，更加的牢固。电池容量是670毫安，快度还是比较大的。这边电源管理芯片是来自深深微的 SSP707， 在旁边这些精密零件的配合下，确保整个充电盒的一个续航和充电效率。这边是个顶针是到耳机的一个输出端，这边还有一个重置复位按键，以及这边非常小的一个 IC。耳机仓的上下部有多枚强磁，确保耳机吸附牢固。这就是耳机充电仓。耳机本体同样精致，拆开可以看到电池虽小，但是能量满满。电池容量是55毫安时， 3.85 伏的一个电压。整个耳机也是支持IP55 的一个防尘防水。耳机的拆解过程虽需谨慎，但是细节之处尽显匠心。主板上集成蓝牙天线、触按键和双麦风系统，确保通话清楚，操作便捷。拆开主板可以看到，主控芯片是来自恒玄的 BS2600， 大厂的做工，可以看到它的品牌实力和技术底蕴。引人入胜的是开放式的一个设计，通过巧妙的结构实现这个立体声的一个效果。可以看到这个喇叭的前面的振膜和后面这个被动振膜是通过中间这一部分隔离的，形成一个独立的一个音腔，确保音质的纯正和层次分明。那么它这个设计不仅可以提供一个佩戴的舒适性，还能赋予耳机独特的一个声学魅力。总结而言，漫步者 XFIT 不仅在外观和功能表现上出色，在内部结构和音质的一个调校上同样是精益求精。那么通过今天拆解，相信大家对于这款开放式蓝牙耳机有了更深入的一个了解。那么我们下期见。